我和校草网恋了。他给我看鸟，红着脸做手工。纯荡夫。奔现那天，他一脸嫌弃。怎么是你？他暗恋我室友，却不成想加错了人。我反应极快，甩手就是一耳光，很近抽在他脸上。明知道我有男朋友，还假扮他勾引我。死心吧，你这种不知廉耻的男人，我是不会喜欢的。顾几年被我这一耳光打懵了。众人围观下，刚刚还笑我山鸡也想当凤凰，说我不自量力的那群人，这会儿开始站在道德制高点，对顾几年指指点点。顾几年满眼茫然。你有男朋友？我鄙夷地打量着他，嘲讽道。你该不会要逃避责任，说自己不知道吧？顾学长，我今天来见你，就是想告诉你，别再自甘下贱的做第三者了，我心里只有我男朋友一个人。顾几年脸上顶着个通红的巴掌印，怔怔地望着我。我一番话铿锵有力，三观正的发邪。周围来看热闹的人纷纷为我叫好。我目光坚定，不为所动地推开人群，潇洒离去。走到无人角落里，我哞的一声就哭了，强装出来的淡定荡然无存。我暗恋顾几年2年，每次见到他那张脸，我脑海里都自动响起婚礼进行曲。前阵子，我手机上突然弹出来顾几年的好友申请，我以为是谁的恶作剧，直到室友回寝室告诉我顾几年找他问我的联系方式，他就给出去了。我被突如其来的幸福砸得晕乎乎的，火速通过顾几年的好友验证。平日里看起来斯斯文文，对谁都客气又疏离的一个人，没想到私底下反差居然会这么大。又乖又听话，无论我提出什么过分的要求，他都不会拒绝。我说想看看小鸟，他红着脸乖乖弄给我看。我说想看他戴项圈，他听话买来，戴上之后小声呜咽着汪汪叫。我被哄得心花怒放。他说下课后想和我一起去吃饭。第一次正式见面，我紧张的不行，一大早就起来洗澡化妆。临出门之前，室友突然叫住我，他朝我眨眨眼睛，一脸无辜的和我卖萌。宝宝，如果我做了一件错事，你会原谅我吗？我问什么事？室友不语，只是一味的捧着脸颊，瞪着眼睛卖萌。虽然并不萌，他支支吾吾不肯多说。我急着出门，就没多问。顾几年站在楼下等我，我脑海里又开始不争气地循环起了婚礼进行曲。我紧张地走过去，朝他打招呼。顾几年有些震惊，怎么是你？不该是我吗？我正猛的时候，眼前飘过弹幕，爽了，这期是我定制的路人羞辱 play。妹宝太可怜了，从小缺爱，性格敏感又自卑，男主要他的联系方式，他也只敢给室友的，想看看男主是来者不拒，还是只喜欢自己。男女主感情线就是在这时候开始的。男主知道自己加错了人，于是狠狠羞辱了女配，开始对妹宝追妻火葬场。就这个校园酸涩追妻爽，我还以为自己出换教了。周围聚过来的人越来越多，我也倍感压力。我拿出手机给顾几年看聊天记录，不是你约我过来的吗？顾几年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睛，就连呼吸都屏住了。他脸色黑了个彻底，一时间又羞又恼。他正要开口羞辱我的时候，我狠狠一巴掌抽在了他脸上。顾学长，我今天来见你，就是想告诉你，别再自甘下贱的做第三者了，我是不会喜欢你的。我保住了面子，但失去了爱情。我吸了吸鼻子，红着眼圈回了寝室。林若趴在窗台那里，往楼下看了半天，见到我和顾几年聊了没几句就分开，他顿时心情大好。见我回来，他急忙收敛了笑容。瞧见我一副刚哭完的样子，他抽出纸巾帮我擦眼泪。对不起啊，宝宝，其实顾几年喜欢的人是我，我怕你伤心，就没敢告诉你。你之前暗恋他那么久，我有点不忍心，毕竟你家境又好，人又漂亮，怎么看都是你和他更般配，我就把你的号码给他了。我也没想到他这么痴情，只喜欢笨笨傻傻的我。林若跺了跺脚，鼓着腮帮子骂顾几年脑子不好，字字句句都是为我抱不平。弹幕感动的不行，妹宝就是这样好，处处都为了别人考虑，好心疼啊，宝宝，你才是世界上最值得被爱的人。幸好男主痴情，无论妹宝推开他多少次，他都会义无反顾地追过来。我没说话，也没接林若递过来的纸。弹幕对我的态度相当不满，拽什么啊？要不是妹宝，你个路人，这辈子也没机会和男主说话。给脸不要脸，只会欺负妹宝。呵呵，等着吧，妹宝很快就要和男主在一起了，男主可是护妻狂魔，路人女配销张不了几天。林若嘴角噙着胜利者的笑意，对我的忽视毫不在意。他回到自己的位子上，抱着手机去加顾几年的好友。他在好友申请那里特意报上了自己的名字。你好同学，能和你交流一下吗？另一头秒回。弹幕激动炸了，来了，史诗级的倾诉衷肠。高岭之花只为我走下神坛，对这种剧情真是毫无抵抗力。妹宝啊妹宝，你根本不知道男主有多爱你。林若呼吸都屏住了，小心翼翼地盯着聊天页面。
他纠结用什么样的开场白打招呼，好拉近距离。就在这时候，顾谨年一连发了3条60秒的极限新说唱。刚刚楼下那一幕已经在表白墙上被人骂爆了，全都在说顾谨年勾引有妇之夫，为爱做3，自甘下贱不要脸。一想到自己熬了这么久的高冷校草人设就这么毁于一旦，他就已经气得扭曲变异了。他对林若激情开麦：“你去医院看过没有啊？那天我说要加你好友，你答应之后，转头把你室友的联系方式给我的是什么意思？不加可以直接说，这么耍人有意思吗？靠北了，我真是。”林若被骂傻了，他小心翼翼地发了萌宝表情包过去，结果前面弹出一个大大的红色感叹号。顾谨年骂完，把他拉黑删除了。林若弹幕说好的赶不走的爱人呢？3表白墙上的消息挂了一会儿就消失了，大概率是被顾谨年用超能力解决了。但学校的几个大群里还在疯狂流传，好多人打听视频里的女生是谁，想问问到底发生了什么。短短一会儿，我好友申请已经快要被人家爆了，全都是想吃瓜的。顾谨年生怕我对外说什么不该说的，一笔笔转账提醒跃上屏幕，全都是顾谨年发过来。抱歉同学，之前只是个误会，我并没有任何冒犯你的想法，这点心意拜托你收下，就当是我赔罪了。如果有人问起，还希望你替我说几句好话，我真的只是加错人了，没有任何想要插足你和你男朋友感情的想法。顾谨年用冰袋给脸颊冰敷，疼得龇牙咧嘴，还得一边忍气吞声的给我发消息认错。他恨得牙痒痒，我忍痛将目光从那20万的转账上移开，艰难的给他发消息：不好意思，我对钱没有任何兴趣，你的道歉我也感受不到丝毫诚意。说完，我就把手机扔到了一边，任由顾谨年之后怎么给我发消息，我都置之不理。顾谨年在寝室里急得团团转。那你对什么感兴趣？我们可以好好聊聊，我可以和你见一面吗？只要你愿意不把这件事说出去，并且把手机里我们的聊天记录全部删掉，我什么要求都可以答应。顾谨年没招了，他正打算和我说一说他的原生家庭，试图激起我一丝一毫的人性时，他寝室外突然有人敲门。顾谨年起身开门，一抬眼见到了站在门口的我。他一见到我就浑身难受，碍于有把柄在我手里，他不得不朝我挤出一抹比哭还难看的笑。他问：你怎么来了？我抬眼往他寝室里扫了一圈，说：我来找我男朋友。顾谨年愣了一瞬，他回头看了一眼寝室，寝室里空荡荡的，只有他一个人。他身后的浴室门开了，裴泽洗完澡，腰上围着一条浴巾，从里面徐徐走出来。他头发湿漉漉的，还在往下滴水，水珠落在苍白的锁骨上，一路往下滑，最后隐没在腰间的那条浴巾里。哥，叔叔叫我们过去吃饭。我对裴泽说。裴泽回眸看我，不冷不热的了一声。好。顾谨年表情顿时变得微妙。你们？裴泽眉头轻皱，问道：怎么了？顾谨年摇摇头，他抹了一把额头上的冷汗，心虚的笑了2声。没事，没事。我和裴泽是重组家庭，他对我这个妹妹没什么感情，对外更不曾主动提起过，就连平日里在学校见了面，也未必会打声招呼。顾谨年和他做了这么久的室友，对他有妹妹这件事一无所知，加上我之前那句来找男朋友，他理所应当的把我和裴泽当成了情侣。顾谨年冷汗一把接一把，怎么都擦不完，他生怕被裴泽看出端倪。裴泽随意的用毛巾擦了擦头发，他看向傻站在那已经麻了的顾谨年，问道：听说你去和你女朋友见面了？宝宝唠唠我，我码字超快的。发布于2026年7月6日9点48分，赞同24， 7条评论，11喜欢，分享，收起。运动出汗，腋下有狐臭味怎么办？自由落体。先说结论，狐臭不是一种病灶移动的毛病，不存在从这里跑到那里一说。你感觉到的转移，更准确的解释是你身体其他部位的大汗腺也进入了活跃期，或者阅读全文。赞同2，添加评论，收藏，喜欢，分享。你有看过特别爽的爽文吗？常茉莉，我刚走进竞赛班，就被新来的年轻教师赶了出去。陈老师，重点班级都由我接手了。我1月工资3万，自然要为学校效力。我愣住了。我是任教10年的老，阅读全文。赞同1，添加评论，收藏，喜欢，分享。有没有男主是恋爱脑的小说？湖畔春山，鸡兄不喜欢我，对我和妈妈都没有好脸色。为了报复他，我用小号和他网恋。他一骂我，我就提分手，搞他心态。他问我有什么要求，我让他对继妹好一点。他阅读全文。赞同5，一条评论，喜欢，分享。未来几年最好的投资是什么？ Cover 不知名赌侠，未来3年吃糠咽菜，攒足子弹，在2029年元旦附近
创业板到了2100点附近买进创业板，再次做多中国科技，2030年会有大的收获的。为啥是2100点附近？懂得都懂，不懂得去悟道。有5年以上，阅读全文。赞同212。26条评论。601。6. 分享。别等程序员排期了。腾讯 QQ 一句话生成应用，零基础也能动手。广告。图片。不懂代码也能做软件。QQ 通过多模态交互，将指令转化为可执行应用。全天候响应，解放双手。查看详情。为什么感觉欧洲人的头大，而网上说我们东亚人的头大？平安浣熊市，机车佬最有发言权，买欧版的头盔都没法戴。阅读全文。赞同4146。173条评论。194。37. 分享。如何评价 B 站 UP 主峰哥亡命天涯 ？Cover。Rex Sadler。这个是23年 ChatGPT 刚发布不久的视频，认知低的吓死人。当时的评论区 Be Like。阅读全文。赞同1636。339条评论。374。37. 分享。进拘留所行政拘留5至10天，什么感觉？ Cover。地球往事。本人组织并参加裸骑活动，没错，就是裸体骑自行车，被行政拘留5天。被抓是作案的2天后，晚上大概11点多，我跑完步回住处，进楼梯口迎面有3个人，转头一看，后面又堵上2个。之所以跑步，就是为了被抓准备的。阅读全文。赞同2.4万。2868条评论。9531。1.3万。分享。有10分沙雕的搞笑文吗？咸鱼阿姨被迫接受家族联姻，只能找借口和网恋男友分手。分手吧，我怀孕了。网恋男友迟迟未回，本以为顺利分手。和联姻对象初次见面，他对我说：“阅读全文。”赞同373。97条评论。240。7. 分享。豆包大模型1000万 tokens 仅需19.9元，每日限量秒杀中。广告。图片。豆包大模型。字节跳动自研大模型具有更强的推理能力、多模态理解能力、GUI 操作能力和前端页面编程能力。模型支持多模态 256K 长上下文，享极致速度。新用户1000万 tokens 仅需19.9元。查看详情。有没有什么甜文推荐的呀？特别喜欢看甜文。吃你吃，不小心撞了辆豪车，对方不要我赔偿，只要求我加他微信，每天给他道歉。我答应了，实际上却每天给我递钱，让他冒充我，替我道歉。不久后我弟气鼓鼓的。阅读全文。赞同1。添加评论。2. 喜欢。分享。匿名说一个你行业的内幕，让大家知道一下好不？知识疯子看了一篇泡泡玛特创始人王宁的采访，他说如果把 Molly 的头拔掉是个 U 盘，大家肯定只买一个，因为会从功能性考虑，已经有了一个，没必要再买那。阅读全文。赞同 1.5 万。511条评论。3789。593。分享。有哪些甜甜的但不是千篇一律的言情小说？橘子不酸。失业后，我成了一名网络主播，人设是家境贫寒、自强自立的柔弱小白花。某天户外直播，喝多了酒，榜一大哥给我刷礼物，我哈哈大笑，冤大头。阅读全文。赞同3240。286条评论。1007。57。分享。八卦盘点郭敬明、赵露思、王源、李金铭、张凌赫、胡歌、林心如。兔爷鲅鱼。郭敬明的审美一直都很固定，他每次公司要捧新人，捧来捧去都是那个类型。2. 赵露思和网红朋友创建的那个品牌，其实自己才是大股东。若是出现问，阅读全文。赞同26。3条评论。6. 喜欢。分享。有哪些超级有意思的甜宠短文？小陈。性格有点拽，阅历恋恋红尘，最擅长解答感情问题。会员特权。已解锁价值19.99元的严选专栏。创作声明：内容包含虚构创作。严选专栏名：错位网恋。作者：香菜公主。推文老师：流量们看看俺啊！有盗版和超长，全文可私信我举报。版权符号本内容版权为知乎及版权方所有，正在受版权保护中。13人赞同了该回答。我很磕公司秘书办林池川的颜，但又太怂，所以加了他的私人号，假装网友先和他网恋。公司晚会这天，我忍不住发：宝宝，我送你的新款，想看？林池川果然在低头看手机，我心里发出咯咯咯的偷笑。现在，立刻，马上！宝宝稍等，我马上发。林池川果然拿着手机起身了，我悄咪咪的准备趁他去洗手间的时候偶遇，看看他脸红不红。可下一秒，他亲密的揽着一个漂亮女人回来了，我气得扭曲。狗渣男，
你居然是这种人，分手。而林池川旁边的总裁江晨却差点失手打翻酒杯，脸色发白的离席。手机里忽然传来了多张照片，我头皮发麻，这回林池川根本没看手机。那正给我发消息的是谁？不光有照片，还有很多条消息。宝宝，我是做错什么了吗？对不起，宝宝，不要分手。是我太慢了吗？连着几张照片发过来，我不敢置信，又看了眼人群中的林池川。难道是林池川在刚收到礼物的时候就拍好了照片？难道他还会分身？时间管理大师。于是问他，这是刚刚拍的照片吗？那边一直在输入，宝宝，就是刚刚拍的啊。看见你的信息我就忍不住了，你看看，他太调皮了。要是撑坏了你送我的裤子，我会打的。他发来一段视频，好兄弟被打了，看起来很生气，雄赳赳气昂昂的，一连好几条，低沉的嗓音像是含了沙子，断断续续的声音。以往听到这魅惑的声音，我会脸红心跳。可现在，林池川就在前边不远处，正和美女聊天。我坐在角落里，整个人脊背发凉。我心碎了，我网恋的可能根本不是他。不光不是他，由于时间浪费了，林池川也有女朋友了。我和同事打听了一嘴，居然还是上个月刚谈的。我的心迎来了双倍暴击。那我这1年多算什么？见我没像往常一样秒回，手机上网恋对象又连发了几个转账。宝宝，你的礼物我很喜欢，我好想你，我们什么时候能见面？迫不及待了，我们见面吧。我连转账也不敢点了。你是不是有什么事骗我了？我们分手吧。对面一下子急了，宝宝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。我直接问，你说你在江氏集团上班是不是骗人的？对面似乎有所迟疑，还是回复了，你知道啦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果然100%不是林池川，是大骗子。可很快他又回复，可是宝宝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怕你嫌弃我，但我确实是在江氏集团工作。宝宝，你别分手，求你了，你让我做什么都答应，上次你说的那个，我今晚就穿给你看。他不停地发着可怜的表情包，我想起给他寄礼物确实寄到了公司地址，看了看总裁秘书办所在的晚会区域，还有10几个男士呢。小道消息传海归，富二代总裁江晨是那方面取向有问题，秘书办全是清一色的男的，长相能力都很出色。难道是我的号码搞错了，加错了人？不是林秘书，是其他秘书。而且我那时打听过，秘书里除了林池川是单身，其他的不是结婚就是有女友了。难怪有一次晚上我和对面视频，却听见了一道女声。当时她说是她妹妹，我没怀疑过，因为我打听到林池川确实有妹妹。现在反应过来，可能是人家正主啊。要真是他们其中的一个，我就真的是该洗了。我四处观望，秘书办好几个都在玩手机，我不敢再聊，打算直接删号撤退，连红包也不敢点了。网恋了1年多，我自以为对象不光有颜值，还有实力，他身上我都看光了，绝非宵小之辈。主要是我们3观也对得上，本打算见面之时就是惊喜，结果对面根本就不是林池川，他还已经有对象了，我连重新追他的机会都没了。晚会结束的时候，我心不在焉，组里同事们都吃得很尽兴。经理说，换个地方再放松一下，今天公司都报销。李姐提议去做 SPA， 年轻的提议要去唱歌，大家干脆兵分2路。我有点心烦，想回家，却被李姐拉着作陪。青青，你陪我，吃了饭得消消食，姐带你去个好地方。包你去了还想去，可舒服了。我一进去才发现是专享足疗，专业足疗师帅得很，虽然比林池川还是差了点。李姐在我耳边蛐蛐，你看那个3号长得跟咱们老板像不像？今天老板好像吃错药了，都没上台讲2句，饭都没吃完就走了。以往公司晚会饭前还会讲2句，今天连奖都是副总抽的。我想起晚宴吃饭的时候，我正拿着手机在摸鱼聊网恋对象，偶尔抬头目光也都在林池川身上，根本没注意到别人。是吗？可能吧，我在摸鱼，没怎么听。咱们得亏走得早，据说老板今天脸色很差，早早就从晚会走了，奖都没给咱抽，让副总抽的。手机还在不停地震动，是网恋对象发了99加。宝宝，我做错什么了？我都可以改，别不理我，求求你了。我们公司今天抽奖，我抽中了一个包，等见面给你。超幸运的，这份幸运我只想给你。我想起和他无意间聊过，要是自家公司年会抽奖有包就好了。我还说有包可能我也抽不中，我运气不好。今天公司奖项里居然有包，确实是个男同事抽走了，好像是个已婚的。呸，网恋对象难道是这个渣男？自愿赠予的红包也堆起了层，我不敢点。假如对面结婚了，都是要还的，丧良心钱啊！可想着这1年多几万次聊天记录，几乎遍布每一天，我是真心实意在和他谈的。
可我以为那是单身的林池川，脸我也用的他的。烦，这怎么不算失恋呢？这一烦就不小心接通了网恋对象的视频。按摩师见我皱眉，以为力度大了。姐，是不是很疼？那我轻点。手机里传出幽怨的声音。你不理我就是因为有新欢了吗？他是谁？有我大吗？有我白吗？有我对你好吗？那是什么？你都让他上手了，你居然让他摸你，那我算什么？我们算什么？不要，你让他滚，我什么都能做，别这样。我想起刚才镜头是反的，可能拍到了按摩师，还有他的声音。按摩师两人对视一眼，哭笑不得，略带抱歉。姐夫是不是误会了？要不要我和姐夫解释一下？姐夫对您可真好，像热恋一样。我已经飞快地挂了视频。我和网恋对象从没看过对方的脸，只看身子。说好等见面的时候拆盲盒。一开始我是觉得，反正我知道林池川长啥样。他也说自己不是肤浅之人，况且我这么白，肯定不丑。刚才的一出兵荒马乱，李姐八卦的眯起眼。我说你怎么心事重重的？咱们这可是正规按摩，无非是手劲大，阳气足，对身体有好处。你和你男友直说，不行姐给你解释。手机疯狂地震动，都快没电了。我喝了杯边挤上的小酒，网恋对象而已，很快就不是了。话音未落，我就哇的一声哭了。李姐啊，我朋友要失恋了，双重失恋啊！都说职场上没朋友，但李姐和我打破了。她离异单身，心态年轻，经常让我去她家吃饭，她是真心对我的。李姐让足疗师先撤退了，扮演起了知心大姐。有什么和姐说。我有个朋友，他胆子小，喜欢上 A 不敢表白，于是就用小号和他网恋，本来聊得好好的，只要奔现就成功了。结果发现网恋对象根本不是 A， 还是个渣男。而且他发现现实中 A 也在这期间找对象了，竹篮打水两边空啊，既浪费感情又浪费感情。李姐摸着下巴若有所思。那你这个朋友，你觉得他到底是喜欢网恋对象还是 A 呢？我愣住了，以前以为是一个人，现在发现是两个人。网恋对象我是看了身子，也聊得好，可脸都是幻想的林池川啊，弄不清了，凌乱了，彻底凌乱了。我一杯接一杯，喝完了半瓶红酒。正在这时，门上忽然响起了一阵阵急切的敲门声。开门，例行检查。我吓得一激灵，和李姐对视一眼。若若问她，李姐，你带我来的，确定是正规地方吗？李姐拍着胸脯，那必须的啊，我保证。我俩开门后，却发现外边站着一排人，怎么还有林池川？李姐低头拽了拽我，我去，我咋看见老板了？看来公司谣言非虚，老板可能就是喜欢男的。这里的技师可都很帅。少说点吧，姐，别被老板听见了。他那么凶，平常一副冰块脸吓人。李姐接嘴，也是，忒冷了，冻得慌，正常女的都估计不会喜欢他。我目光在林池川身上扫过，又暗骂自己，人家已经有对象了。原来真的是例行消防检查啊，足疗师们全都排队开会了。但是林池川他们来干啥？我一阵恶寒，不会真的陪老板来？选秀。林池川拿着手机，对着那些按摩师们，好像在检查什么。把手伸出来就行，别的地方不用看。李姐和我对视一眼，皆是不敢置信。老板果然还有怪癖，喜欢用手。我捂住李姐的嘴，自古以来都是知道的越多，死得越惨。我们俩结了账，赶紧低着脑袋往门口走，打算换个清吧。她说陪我不醉不归。结果刚走到门口，好像有人喊了李姐的名字，一道低沉的男声和人对话。你说你刚刚服务的客户是叫李淑芳，43岁。我已经先去路边打车了。李姐往身后看了一眼，没人叫啊。我们上了车，扬长而去。其实要是多待一会儿，我就能看见林池川脸红了。他涨得满脸通红，都快成了猪肝色，肩膀在发抖，嘴角往下压。我关了手机，不想再看聊天记录，一想我就心痛，情感寄托也没了，脸的寄托也没了。包房里，我一杯接一杯，实在无法接受双重失恋这种打击。呜，姐啊，就差那么一点，我本来计划下个月奔现的。我本来哭得挺顺畅，结果一阵高昂的声音盖住了我，听着还有点耳熟。骗子，大骗子，骗我的人又骗我的心。一想到他几乎和我妈一样的年纪，叫我宝宝，可是我真的很喜欢他，我真的头一次这么喜欢一个人，你懂吗？不对，不是喜欢，我爱他。你说我妈能接受吗？也不是不行吧，他们年纪相仿，一定聊得来，肯定没有婆媳矛盾。倒满，给我倒满，今天我要喝个不醉不休。年龄不是问题，你没见过他，你不知道他保养得多好，根本不像这个年纪的。
林池川的手使劲按压着嘴角。也许，可能，你看了脸就不喜欢了。你们相差20岁呢，这个年龄差距还是有点大的。那道声音抬高，你懂个屁，这个年纪一定会疼人。哭声似乎停了。我决定了，我本来爱的就是这个人，和世俗的一切无关。我有钱，有脸，有身材，他就算欺骗我的感情，那也是付出了感情，也是用了心。可是他不能找别的弟弟啊，那个按摩的，一看就花里胡哨的。凭什么他可以肆无忌惮地摸他的脚，我都还没摸过。林池川，他说了，自己只是工作，你别误会，人家是正经工作。哎，我要不要告诉你，他我见过，就是咱们公司的。没想到这个姐一把年纪还搞网恋。你说什么？没说什么，你喝多了。算了，还是应该告诉你，省得你脑子不清醒。我早已停止了哭泣，旁边屋的哭声太吵。转身一看，李姐走出房门，晃晃悠悠，回来后一身醉意，却趴在墙上竖着耳朵。李姐，嘘，先别哭了。青青姐听到了什么惊天大八卦？是2个男的共处一室，互诉衷肠。我刚才进来时瞄了一眼，好像是老板和他特助，果然有2、3室。你醉了，姐。我只听到似乎有哭声，别的没听到。去厕所的时候，我看见了林池川刚好推开包房门，隔壁居然真是林池川。但是令我惊奇的是，这个哭包男的声音我有点耳熟。我拍了拍有些醉意的头，在哪听过呢？李姐说里边是老板江晨。我和老板只有开大会才会接触，人家说话惜字如金，工作上有什么也都是助理传达。我们这种基层的卡拉米哪能随便接触到总裁？我拍了拍头，可能是自己听错了。打开手机，借着酒意，打算和网恋对象断干净，一不做二不休。可最新的消息是，宝宝，我不介意你的一切，我说过，只要是你，什么样子都行。我不吃醋了，一点都不吃醋了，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只要你别不理我。我们见面吧。他还发了一张图，胸口敞着红酒杯，喉结滚动着。我强忍住眼泪，我的道德不允许啊。我发了一个，我们不合适，分手吧。我不想对不起别人，会受良心的谴责。谢谢你这段时间的陪伴，我觉得应该好好对待身边人吧。他几乎秒回，不要分手，我可以的，我们可以不见面的，一直保持这样的就可以，你不会对不起他的。我愿意没有名分，我会小心不让他知道的，只要不分手。呸，果然是个渣男，这话一套一套的，还一直想保持这样的，还不想让媳妇知道。下一秒手机响了，而包间那边哭声又大了。他果然有别人，心好痛，他想甩了我，一心一意对他身边人。我竟然是个第三者，怎么办？他要和我分手。似乎听到2道视频声音同时响起，很快被酒吧的音乐声盖过。我掐灭了网恋对象的视频，又觉得有些奇怪，猛地一惊，想起来了，网恋对象知道我喜欢低音炮，每次都夹着嗓子和我说话，而且我们视频的时候，我都在被窝里。那时候我还觉得林池川挺渣的，毕竟工作上他说话听起来是正常的。现在回想那个压抑的细碎的声音，好像还真有点像隔壁哭包。这哭包的声音，难道是他？我使劲拍了下自己的头，试图清醒。现在给我拍一张你的照片。他发来了一张没穿上衣的，要穿着衣服的。很快，一张照片发了过来。我走到门口，假装喝多了，走错了门，闯了进去。包间里除了林池川以外的那个男人，眼尾猩红，握着手机十分急切。我赶紧出来了，心扑通扑通的。我真是想多了。江晨穿着一件干干净净的白衬衫，一丝不苟的，根本不是照片上的那件运动黑色背心。我真是异想天开，幻听了，居然以为网恋对象是那个性取向不明的冰块老板江晨。我在手机上回了一句，还是分手吧。随后就删了他，并且拉黑了。长痛不如短痛。将李姐送回家后，她不让我走，硬拉着我留宿一宿，说是陪我，结果她醉得一塌糊涂。她指着衣柜，我喜欢买衣服，好几个新睡衣我没穿过，你去里边拿。别看李姐人到中年，身材保养得很好，我俩穿一个码。洗完躺在客房的床上，我翻来覆去睡不着。以前我都是和网恋对象聊着聊着睡着的，我还会强迫他做给我看，他低沉带着沙哑的嗓音，总是将我催眠得昏昏欲睡。这么一想，删除掉网恋对象，好像比看见林池川有女友了还要难过。不习惯，浑身都不习惯，泪水打湿了枕巾。李姐倒是一夜无眠，还早早起来准备了早餐。我顶着一个巨大的黑眼圈到了公司，刚到公司就发现同事们都看着经理办公室。江晨和助理从里边出来，江晨的视线扫过这边，眼底也有乌青，整个人还是那副清冷的样子。
完全联想不到是那天酒吧的哭包。我撇了撇嘴，反差感大的真是怀疑我自己昨天喝醉了在做梦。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江晨居然会亲自到我们市场部，而且还有人拉着花车过来，说江晨给公司每个人都送了，给办公室增加一抹新鲜。我拿着桌上的茉莉闻了闻，真香。江晨和助理从我们身边走过，李姐探过头问我：青青姐，我最近没犯错吧？怎么感觉老板刚才看了我一眼？咦，我最近只是摸点鱼，看了点小说。很快，李姐被叫走了，她一脸哀怨，该不会嫌我年纪大，要裁员了吧？姐舍不得你啊。其他同事也频频往这看，我也摸不清，姐，你都老员工了，不会的。没成想李姐很快回来了，等李姐回来的时候，脸色煞白煞白的，像是失了魂，手里也抱着一束茉莉花，更大些。我晃了晃她，她低声说：咱们老板管得真宽。她居然问我昨晚按摩按得舒服吗？李姐又说，我感觉老板看得我发毛，她问我为什么把他删了，我根本就没加他好吧，他那种级别，我只在群里回复过他。无语了好吧，我当场就愣住了，我感觉有点不对劲，又说不出哪里不对劲。本想安慰一下，李姐又神秘兮兮的，那两位肯定有事。她挤眉弄眼，老板跟我说话的时候，时不时看林秘书。说罢，她把手里的花递给我，姐喜欢玫瑰，这个你带回去，你不是喜欢茉莉吗？我确实喜欢茉莉，尤其是那个香味，闻一下觉得浑身舒畅。手机上小号忽然出现很多信息，是个陌生的新号，不停的在发。宝宝，为什么把我删了？宝宝，加上我好不好？加回来好不好？我不介意你有别人，只要别不要我。我脸色一变，这个渣男还紧追不舍了。他要不是个渣男，我们聊了这么久，见面也不是不行。由于不停的看手机，走路时我撞到了一个人，一抬头发现竟然是在走廊徘徊的江晨。他神情依旧冷漠，只是弯腰捡手机的时候，突然停住了。我一把接过手机，谢谢老板。手指不小心划过他的手心，我感觉要被冻住。江晨一动未动，却忽然说了一句：慢点走路。第二天，桌子上依旧有茉莉花，还多了一杯茉莉奶茶。同事们对望了一下，感慨一定是领导们有喜事了。只有李姐小声嘀咕：姐的花归你了，我还是喜欢红红的玫瑰。我喜滋滋的接收了，甭管上头啥喜事，歪打正着都是我喜欢的。只是奶茶还没喝完，经理找到我，江总那边缺个董事长的助理，把你调过去了。我一个做市场的去当助理，那是行政岗。经理说工资翻倍。我谄媚的笑着，你有眼光，我们市场人就是一块砖，哪里需要哪里搬。江总需要我，我就是秘书。李姐笑眯眯的，放心吧，江总就是冷淡了点，你跟在他身边肯定不用担心嗓子疼，因为肯定说话少，哈哈哈。不过你是江总的第一个女助理，青青，江总该不会对你有意思吧？反正你那个网恋对象也分了，姐告诉你，治疗失恋最好就是找个新欢。我去江晨办公室的时候，路过总裁办，是林志川带着我去交接。他看我的目光有些复杂，我摸不清。现在凑这么近看他，还是有股淡淡的遗憾。要是网恋对象是他，我又到这个部门，岂不是离他这么近，能更好的培养感情？我紧急刹车，想这个做什么？人家都名花有主了。忽然就觉得林志川好像没那么好看了。我下意识撇撇嘴，眼光扫过其他人，网恋对象是他们哪个？还没扫完，江晨就站在我跟前了。他瞥了我一眼，进去吧，你的办公桌在里边。我看到江晨的大办公桌对面靠窗户，我居然要和他一个办公室，明天得带个外套，就江晨这种冷面脸，我怕冻感冒。江晨举起手机扫了我的号码，方便联系。你有私人号吗？也加上我。我急忙摇头，我爱工作，生活号和这个是一个。总裁什么时候需要，我就什么时候都在。他收回手机，嘴角居然带了一丝轻笑。看来拍马屁老板们都爱听。转岗当助理第一天，就和江晨去谈了业务。这次这个合作是直接对接对方老板。我看对方秘书和林池川都游刃有余的敬酒客套，结果我刚端起酒杯要敬对面的领导一杯，江晨就按住了我的手。他顺手接过我的酒，你现在是特殊期不能喝。我心头一惊，什么？林池川赶紧解围，江总谈业务饭桌上禁止女性助理饮酒。我点点头，多看了江晨两眼，还挺有安全意识呢。今晚江晨多喝了几杯，林池川偏偏临时接了电话走了。我扶着他去车上，他却忽然凑近我耳旁，为什么要删了我？宝宝，我到底哪里不如别人？江晨带着酒意，声音含糊不清。我刚想再问，李姐的电话打来了。青青，走，今晚再去上次去的那个地方啊，陪我去一趟吧。他们那新来了个员工，那颜值顶呱呱。
你在外边？我马上来接你。对了，我车上还有个人，是我侄子，我正好给你介绍介绍。虽小但已20，个子还高。将江晨扶到车上后，他却一把抓住我的手腕。先送你回去，这么晚一个人不安全。我摆摆手，谢谢江总，有人来接我了。下一秒，他的声音猛地发沉。是谁？我朋友。他收回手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总感觉江晨眼睛忽然有点红。他别过眼去，点了点头，吩咐司机开车。12。没一会儿，李姐的车就来了。副驾驶伸出一个年轻的脑袋，冲我打招呼：“姐姐好。”我笑着拉开车门，不知道马路对面，一辆黑色的劳斯莱斯悄悄降下了车窗。车内的人捏紧了双手，目光紧紧盯着我。走吧。算了，跟上。还是上次的包房。李姐好奇地问我，给江总当秘书怎么样？我简单陈述，她关注点显然不在这。那什么？老板最喜欢哪个啊？就是最喜欢哪个助理啊？他不是那啥吗？我扯了扯嘴角，想起这几天观察江晨，工作上果决强势，从容不迫，对下属却是尊重体恤。看来传言不可尽信啊。连带着我的桌上，隔2天就有新鲜的茉莉花，连带着中午还能蹭一顿他保姆给送的饭。聊着聊着，上次的足疗事件是我。姐，我跟你讲，你今天得办张卡支持我啊。上次有个男的，长挺帅，跟老板有关系，来查我们，问我服务的是谁，我一下就想到你那个有点控制欲的姐夫。于是我就报的是李姐的名字，也不算骗人，因为我不认识您，但是您用的是李姐的卡，所以我就说我服务的客户是李姐，不说我都忘了这事了。可是不能提，一提网恋对象，我就想起他那白花花的好身材、好嗓音、好钱，难过，好难过，又想他了。这几天换了工作，我一直在戒断。李姐忽然一拍头，难怪那天我感觉好像有人喊我名字了。我皱着眉，脑子像是有什么喷薄而出。手机也在这时候响个不停，是江晨。池青青，你在哪儿呢？13。江晨不像是会管员工非工作时间的人，没等我回复，他又发来一条，只是显示一直在输入，很久才发送过来。算了，没事，明天早晨公司有个早会，别忘了你来主持。我回他，好的，江总，我记得呢。可是我刚准备收起手机，小号又开始震动了。宝宝，加我吧，我真的好想你，我受不了了，我想你。理我，一条又一条。我本来不想搭理，可是很快江晨的消息发来了。宝宝，求你了，把我加回来。宝宝，就算你有别人，我们只能在网上聊也可以。宝宝，我不介意，我真的不介意，只要你心里有一个角落是我。你忘了我们之前了？他那么小，哪点有我好？他大方，他能送你去做按摩放松，我也能的。他一定是不爱你，要不然怎么能接受别人碰你？脚也不行。随后我就看见一条一条的撤回。江晨，刚才我家猫不小心按到了，你没看到吧？抱歉，打扰了。14。脑子里一根线忽然连接上了，我用小号把网恋对象加了回来。他激动的一连发了10个红包。宝宝，我就知道我们这1年多是有感情的。你结婚了吗？有没有对象？对方秒回，没有，我只有宝宝一个。你姓什么？对方江。他似乎意识到自己是秒回了。宝宝怎么了？之前你从没问过我。那是之前我以为他是林池川，所以从没问过他。为了保持神秘，也不允许他问我，统一叫宝宝。江晨那张禁欲脸被我链接上了网恋对象的身材和性格，这简直适配度完美啊！我抱着李姐哭笑不得。姐，失去的恋人回来了，今天我请，必须我请。办卡，给你办张卡。问完网恋对象，我直接切回大号，打开江晨的对话框。江晨，你在哪呢？我在家呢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看见什么了？你确定你在家？刚才是你的猫按到的。他回复，也不怕把自己整精神分裂了。来接我吧。15。我一出门就看见了路边那辆黑车，直接拉开车门，江晨还盯着手机。看到我，他脸上的惊愕还没消失。下一刻，他将我拉进车里，紧紧搂住了我。你发现了？你终于发现了，宝宝。车上的时光特别难熬，江晨恨不能将我紧紧抱住不撒手。一停车，他迫不及待地抱着我冲进房间。我被抛在柔软的床上，像极了我们每次在网上各种露骨的聊天中说的一样。虽然从没真实接触过，可网上都看过了。江晨却忽然停住了动作。宝宝，今天那个男的是谁？就是他吗？你说的身边人。我们这样，他知道吗？他眼尾泛起薄雾，带着克制，终究还是将我压在床上，亲吻我的眼角，越发往下。我这几天忍得好辛苦，看着你就坐在我眼前，
却害怕和你相认。你就是因为他把我删了。他哪里比我好？我抬起双臂，勾住了他的脖颈。你在胡咧咧什么？那是李姐的侄子，今天李姐来接的我，你没看见？这1年多，我哪天晚上没和你聊天？有时候都是一宿一宿的。我哪有空还有别人？宝宝，穿着我送你的吗？他再也控制不了，似要拆骨入腹。第二天早晨，江晨的呢喃声将我唤醒。青青，终于见面了。我浑身酸痛，他几乎像我们之前视频一样，把视频中的独自偿欢全都补偿了回来。我若有所思，你是不是以为你的网恋对象是李姐？16，他眼睛转了转，都怪那个足疗师，我哪天顺着你视频里的工装和手截图，查到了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要查的。我当时听见那话，以为你当时一直要分手。他说客户是李姐，都是林志川说的，他说李姐就是我们公司的，他见过，不过我在公司见了他，就知道不是你。我堵住了他的嘴，还好是你。那你怎么知道是我的？他的手按了按我的腰，那天捡手机看见的。你那真能藏，今天要不是发错消息，你要瞒到什么时候？我一直以为你是秘书办已婚还网聊的渣男。我想起来删除他那天晚上，明明我还去看了一眼，他穿的和照片里的衣服不一样。他眉头一松，你删除我是因为这个？可很快他就转过弯来，不对啊，你怎么认定我是渣男的？我本不想提林池川，可是江晨根本不打算让我下床，直到我不得已说出了网恋的真相。17，他更急了，你一直以为我是林池川，他有我好看？我摸着他的脸，没有，你是耐看型，主要平常没见过你笑，你笑起来比林池川好看的。那你现在还想他吗？知道他有女朋友，并没有比删掉你更伤心。看见他女友那天就释怀了。那你一开始是为了加他？江晨一改往日模样，语气里委屈加剧。谁知道这号码是你的啊？我连他都怂得不敢追，更何况你。我这号码就是他一起办的，尾号差了1个字，他的是3，我的是8。我转移话题，太累了，今天上班要迟到了。说到上班，你总裁扮清一色帅哥，传言说你喜欢，你猜呢？这个问题直到几天后我才知道。我举手投降，真不行了，太累了。江晨轻轻笑了，语气带着魅惑。我专门学了按摩，你哪里不舒服，以后可以找我帮忙按。他手掌结实有力，最后一个字尾音上挑。我忽然又想起那天隔壁的那个哭包，心里忽然生出一种庆幸。18，再次去上班的时候，林池川抱着箱子，看见我，忽然冲我挑了挑眉。江晨看见后，瞪了他一眼。很快，我收到一条信息，感谢嫂子，我升职了，我去分公司当副总了。嫂子，林池川又说，江晨是我表哥，知道的人少。他真不是短袖，他就是在国外的时候，有一回被一个外国女人给下毒了，差点就那啥了，后来就有了阴影。实际上，他私下，你懂的。一开始以为网恋对象是李姐，年纪相差这么大，他都给自己洗脑接受了。嫂子，你别看他整天在公司冷着脸，他很纯情的，连我妈和我姨都以为他那次后是真是不行了，他从没谈过恋爱。我若有所思，纯情到去学按摩，还偷偷藏着学位书。江晨一把抽走我的手机，狠狠地把林池川点了删除。他的手轻抚我的脸，宝宝，看我，要不现实中咱们别用网上的称呼了。江晨，好啊，老婆。